的，欢迎峰哥。那先和现场的各位，包括正在收看直播的各位观众朋友打声招呼吧。大家下午好，我是李峰，很开心来到舒适达的这个见面会。欢迎您。那其实我也想替各位粉丝问一个问题啊，最近有在忙什么吗？最近就忙着旅游啊，然后休息。哇，那真的是很开心耶。非常开心。其实前段时间天气蛮热的，那你在夏天的时候会不会很喜欢去吃一些冷的东西？我睡觉都抱着那个冰块睡的。因为其实我很爱吃，但是我发现我的牙齿不好。其实我牙齿很敏感，比我金牛座的性格还敏感，作为演员还敏感。我是什么时候发现我牙齿敏感的？是有一次，因为我每年会定期去做牙齿的检查，然后他们发现我可爱的虎牙上边有一个小就缺了，缺了一点。我还是在朋友的牙所去做了检查，我相信他也不会坑我，为了那么点钱让我去补牙。然后那我说怎么办，因为我要是吃特别酸特别冷的，特别是左边，我的牙齿就会非常的敏感然后他们推荐我用一些比较有特殊功能的一些牙膏所以我就用了后来查了查舒适达也有这种防敏感护齿健龈的这种牙膏，然后就缓解了很多现在吃酸的感觉像吃甜的，吃冷的感觉像吃热的。所以就是用了咱们这一款舒适达的护齿健龈牙膏之后，整个口腔状态都很好了嘛，对吧？都很好，所以我要在这儿跟下面的这些患者朋友们一块来分享持有那我很好奇哦，因为一般人他可能平时吃只是感觉敏感了一下，他不会有太多的去关注我们的这个口腔状况你是什么时候开始意识到自己有牙齿敏感的这样的问题呢？我刚不是说了吗？你才来。我去牙所的时候，他们告诉我，这个牙齿有这个问题。好，刚才峰峰也给现场的各位观众朋友，包括正在收看直播的朋友，安利到了我们这一款牙膏。我也非常。这款牙膏是什么？护齿健龈牙膏，然后防敏感过敏。好的，那也相信各位粉丝朋友，各位小蜜蜂已经 get 到了我们的峰峰同款牙膏大家可以在直播间的左下角红色购物袋来购买同款。那接下来呢，我想请峰峰一起跟我们现场的各位粉丝朋友来玩一个游戏那接下来这个游戏的环节就和我们的食物有关。好，在游戏开始之前呢，我们将邀请三位粉丝来到台上和峰峰一起进行互动。好，那在正式开始之前，先跟大家介绍一下我们的游戏规则等一会儿舞台上会摆四个盘子，那每一个盘子呢都是用盖子盖住的，峰峰一会儿依次揭开这些盘子，然后描述告诉粉丝是什么东西，让他们来猜，看谁猜得最快最准确。那这跟牙齿有什么关系？食物是非常敏感的食物能够让我们感受到牙齿敏感好，那我们也通过滚动大屏幕的方式来摇出这三位幸运的朋友。好，峰峰你看停。好，147。差一点点。来到舞台上，来再次滚动大屏幕。停。149。39。要几个？三位，还有一位。你们喊停吧。168号，来，有请168号，来，这三位朋友，请赶快来到舞台上。好，大步飞向舞台，好不好？上来的都是病友，是吧？好，有请三位来，我们先做一下自我介绍好吗？不用介绍了，就说说你们牙齿有什么问题。你们牙齿有什么问题？牙垢挺好的。
牙挺好的，来换一个。你呢？你呢？因为用了初始的，所以呢，牙口特别甜，好像很懂的样子。你要跟我抢代言人是吗？没有问题。没有问题，好。他们都说你没有问题，那一会儿这个游戏可能会帮助你们发现自己的牙龈问题哦。好，来，我们站到前面，背对着舞台。好，因为我们不能看到实物，对不对？要猜的啊，要猜的。来，我们这边有三个点，来站在我们的点位上。好的，谢谢。好，来，峰峰，我们移步到这边，有请您移步到这边。啊，不能回头哦，不能回头哦。来，我们首先揭开第一个盘子。啊，看一下啊，我们的观众是可以看到这个是什么东西的，对吧？好，峰峰给大家描述一下。就是什么？就结婚的时候手上会戴的。那个东西很贵的，这个描述的你确定吗？不是吗？我看错了，这个就是食物啊，吃的东西。晶莹剔透啊，然后高温过后就变成了水。好，有明白吗？来，我数三个数到，然后举手抢答，好不好？三二一，好，当中这位最快啊。是猜出来是什么了吗？冰块、去的，对的啊，还是比较接近的。对，我们的是碎冰。好，恭喜你答对。那来看一下我们下面一盘是什么呢？当中那位粉丝先得一分哦。有一次在法国有一个杂志的一个采访，然后呢，就一边聊一边吃着这个小甜品，是一个小甜品，嗯，能猜出来吗？我们可以再描述的详细一点，很详细了。如果是我的人的话，他们肯定能猜出来。好，来，这位朋友已经第一个举手了啊，你是峰峰的人，所以猜出来了是吗？是什么？哇，厉害啊！恭喜你，来，我们各得一分。好，最后还有两道菜，是什么呢？也是我很爱吃的一个辣的一个东西。辣的东西。它有一个，它需要搭配一根竹签啊。很明显了。好，这一位朋友举手了，猜出来了是什么呢？串串啊，串串。嗯，一共四道菜哦，现在各得一分，就看最后谁答对咯。好，最后一道菜是什么？我们揭开来看一下。哎，这什么？这要不是没写这两个字，我都不知道这是什么。嗯，给大家描述一下。就你怀孕想呕吐的时候会吃的。好，当中那位，哇，你怀过是吗？对，我也说你是有经验吗？没有经验，没有经验。所以你能答对？我猜山楂。哎，不对，他没有经验，他为了证实自己没有经验，故意不说对。哎，还有其他答案吗？来举手。方向是对的，味道是对的。对，是酸的。再提示一点。再提示一点。给点提示。它反正也是一种水果。也是一种水果。是水果，我也不知道。那要不就长树上的。长树上的柠檬。不对啊。对，实在是我觉得方向很对啊，怀孕要吃的酸的。柠檬，山楂也不是，已经剔除掉了。我觉得你可能是来帮大家剔除错误答案的。好，峰峰还能给大家一点提示吗？啊，有一个那个，有一个三国时期有一个成语。对，是梅子，更准确一点是话梅，话梅，酸梅。哦，厉害了，是酸梅，一字不差，恭喜中间这位朋友啊，来答对我的问题。好，但是我觉得峰峰其实大家都是很认真在猜，如果说你只送给当中那位朋友
奖品的话，我为两位参与的粉丝感到有点惋惜，要不再给他们一次机会好吗？随你开心。那我也是给大家争取到了机会啊。那另外两位粉丝，我们把现场的这个来到我们的舞台这边啊，我们来品尝一下这个超辣的串串，还有这个冰冰凉的冰块啊，小碎冰含在嘴里5秒钟，看谁能够挑战成功。我们同样给你们送礼品好吗？啊，你可以一个一个来的。让我全部来一口啊，这就是礼物、啊、对，这两位输的朋友是需要挑战一下的啊。平时生活当中不要这么吃，特别是女孩。你们也是好，要喊一下哦，喊一下。嗯，我想先问一下，你现在吃了之后口腔里牙齿感觉怎么样？没有感觉。没有感觉。太健康了。舒适达用了多久了？你说用了1年。所以现在就是吃这种很辣的东西也很健康，不会有太多刺激的感觉。那这位粉丝呢？嗯，现在还很认真地喊着他。好，出什么味道？可以咽下去了。对，太搞笑。可以咽下去了。好，现在感觉自己嘴巴里有什么样的感觉？有点凉，其他都倒没有什么感觉。变凉，牙齿感觉怎么样？开心，牙口确实好。牙口确实好，一上来就说自己用了舒适达啊、哦。好，那也谢谢三位来到舞台上参与我们的游戏，大家请峰峰给他们送上奖品好吗？好。好，那奖品呢是峰峰的单人海报以及由舒适达特别定制的李易峰 Q 版公仔一个。这个 Q 版公仔非常可爱哦。那如果说大家也希望得到同款的话，可以在双11期间来到我们的舒适达天猫官方旗舰店买到。好，来峰峰和他一起合影留念。好，谢谢你们。好，谢谢。来，请三位粉丝落座稍作休息一下。好，那其实今天我们在发布会的活动现场啊，还首发了一款智能牙敏感的检测系统，所以接下来啊，我们再想邀请两位粉丝来到台上啊，我们的峰峰呢将会和我们的葛兰素史克研发中心的博士傅莹莹一起现场演示如何使用舒适达智能牙敏感的监测，关注自己的口腔环境，有请傅莹莹。好，那也请峰峰帮我们喊停啊，通过大屏幕的方式抽取两位幸运的朋友。来，我们滚动大屏幕。停。有请109号。109号。好，再次滚动。来，你们喊吧。停。124号，109号和104号。124。啊，124号，小蜜蜂啊。啊，没有。没有吗？没有的话，我们肯定要继续。有。好的。所以他们上来是要检测他们的牙齿。对，检测一下自己的牙龈情况。哦哟，要不要看一下有没有口红粘在牙齿上？来，这个。啊，我们来先请傅博士给二位拍照。好，来，工作人员递上手机。他好幸运啊！那今天粉丝朋友来到现场的话，正好傅博士也在现场，有任何关于牙龈的问题都可以向傅博士进行请教。好，我们先请第一位啊来拍照。请先加入会员。需要充钱吗？好。哎呦，我腿麻。那其实也是给大家现场看一下，操作一下，演示如何来进行我们的智能监测。好，我们的粉丝朋友啊，可以。
来，我们来，好，拿着手机来拍一下自己的口腔。没有。这个环境有点尴尬，幸好没头中。按拍照是吗？好，拍摄完毕。好，正在分析您的照片哦。哦。好，下面还需要有一些问题。你感到牙齿不适有多久了？第一个。第一个，数天或数周。牙齿不适的主要诱因是什么？第一个。冷热酸甜。你的牙齿不适具体是怎么样的？第一个，好。好，我们来智能的评估一下，看一下结果。好，这个是检测出来的结果，目前是中度的这样一个牙龈敏感状况。建议你每天使用舒适的牙膏刷牙两次，那不然几次呢？也可能三次，因为我午饭过后我也会刷牙。可以缓解牙齿敏感。另外，请你前往门口的那家医院接受定期的检查，确认牙齿敏感问题。这是我们的风。前往口腔医院，不是门口那家医院。这是风风和舒适达共同您的建议啊。那傅博士有没有什么好的建议可以给到这位朋友？对，从这个结果可以看到，可能这位小姑娘有了这个牙齿敏感。那建议呢，还是尽快的去到专业的口腔机构去进行明确的检查和判断，之后呢，可以安心的在家使用舒适达，每天两次，坚持正确的刷牙来维护自己的口腔健康。好的，谢谢。刷牙不能，我去检查牙齿的时候说刷牙不能横着刷，对，要竖着刷，因为横着刷要会把牙齿刷坏，你就那意思。看来峰峰刷牙对口腔护理非常的专业啊。好，来，还有一位粉丝，我们也可以去检测一下。还好你没上。我也这么想。我都替你后悔。好，上传照片正在分析当中。你感到牙齿不适有多久了？至少数月了。至少数月，牙齿不适的主要诱因是什么？第一个，你的牙齿不适具体是怎样的？短暂，第一个，好。好，我们耐心等待一下，正在评估完成哦。哇，你已经是高度的牙敏感了哦。为什么呢？傅博士有没有什么好的建议可以给到他？对，因为刚才的问题中，对于发生这个情况的时间周期选择的是比较长的，就是这个经历的时间比较久，所以对判断的是一个高风险的这样的人，也是同样的建议，需要去到专业的口腔机构进行专业的判断，然后在家自我护理呢，就是可以用抗敏感牙膏，也就是舒适达进行每天两次的正确刷牙。好，相信两位粉丝已经知道了如何去正确的护理自己的牙齿的状况。那我也想问一下峰峰哈，你之前有没有出现过牙龈出血的这样的情况？有时候会的。就是可能上火。可能上火。那之后有想过怎么去处理这个问题吗？首先我个人觉得应该清理干净，就是牙齿有时候吃的东西里面就塞牙，就那种也会造成这样的，然后可以吃一些消清热解毒的一些药然后最后呢，我知道重点呢就是要用我们舒适达的牙膏。get 到了重点。好，那用了我们舒适达牙膏之后有改善吗？这样的情况，牙龈出血。我说实话，其实我现在吃一些酸的和冰的，我的牙齿没有那么的敏感，对，就好多了。对对对，是得到了改善。对对对。那其实我还蛮好奇的，正好傅博士也在现场嘛，为什么会出现敏感牙的问题呢？
敏感牙齿它产生的原因主要就是因为牙本质暴露了，因为我们牙齿是分层的一个结构，如果你最表层的牙釉质有了缺失，或者牙龈产生了萎缩，那么内层的比较脆弱的牙本质就会暴露出来。暴露出来之后呢，那你口腔牙齿受到了外界的一些刺激，比如你在进食冷热酸甜或者刷牙的时候，这些刺激就可能导致你的神经被触痛到，然后产生短暂尖锐的敏感性的牙痛。原来是这样。那我相信很多朋友可能不知道自己为什么会出现敏感牙的这个问题，如何去解决它。那听了傅博士的这样一个解答，也听了我们峰峰的建议，肯定之后知道了啊，我们可以用一下我们的舒适达牙膏来改善你的牙龈情况。当然如果你比较严重的话，也可以到我们的口腔医院去进行及时的就医。好，也感谢两位粉丝来参与我们的互动，请峰峰给两位送上我们的小礼品。好，送上的同样是我们峰峰的个人海报以及 Q 版公仔。好，来请傅博士和两位一起拍照留念，记录下这个难忘的时刻。好，谢谢你们。好，请多坐稍作休息。好的，谢谢峰峰。那接下来呢，就到了本次发布会最重要的时刻，我们要有请李易峰和舒适达天猫瑞尔的领导一起为我们开启守护口腔的未来时代。有请 GSK 消费保健品亚太区数字营销官孙叶军先生 ，GSK 消费保健品大中华区首席市场营销负责人陈静女士，天猫各户品类总经理殷曼先生，以及瑞尔集团市场营销总经理庄涵女士，欢迎各位。我们共同站在启动球后面，来倒数五个数，然后把手放到启动球前面。好，让我们共同倒计时五个数：五、四、三、二、一。让我们共同进入舒适达智能的护齿未来。研究成果为全人类的口腔健康提供全方位的守护。谢谢各位领导，请多坐稍作休息。好，那也请峰峰来到前面。可能这个时间总是过得特别快哈，我们要和大家说再见了。那峰峰有没有什么话想要跟大家说的？我简直跟你们希望大家保护好自己的牙齿，然后牙齿其实很重要啊，因为它是你摄取能量啊、食物啊很重要的一个部分，然后牙齿的健康也决定着你的身体的健康啊，特别是老了以后你才会知道，小的时候或者年轻的时候没有很好的保护牙齿，是一件多么后悔的一件事情。所以希望要重视这个牙齿的健康啊，就要做到用专业的牙膏啊，然后刷牙啊，不要偷懒，然后定期去牙所去做检查洁牙，这样
就会让自己的身体也会非常的健康，让自己的口腔更加的健康啊。好，那也谢谢峰峰今天来到我们的现场，也希望下次再见面的时候还能听到你跟我们分享使用舒适达的感受。好的好的，好，谢谢，谢谢您，谢谢，拜拜。好，那也再次感谢各位来到舒适达和天猫 Lab 共同打造的舒适达。